首先带来关心到台风动态，天兔台风虽然已经转为轻台，但激发出强烈的雨带，并且为台南、高雄还有屏东带来强风豪雨。预估上午过后，雨带就会远离南部。带你来听气象署的最新台风动态说明。 各位朋友，大家早安！气象署持续发布今年西北太平洋上第25号台风轻度台风天兔的海上、陆上台风警报。其实天兔台风它的强度一直在减弱，到今天清晨2点的时候，已经减弱为最弱的轻度台风。清晨2点到现在，甚至它连7级风的暴风半径又更为的缩小，由60公里缩小到50公里。其实未来它强度还会再减弱，不论是在还没有接近到陆地，或者到我们陆地上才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，它今天还是影响我们的天气。 从雷达回波上可以看到，目前台风中心已经来到高屏的近海的地方，而它中心的结构其实逐渐在减弱，而它北边有一些比较旺盛的对流云系，就是从雷达回波上看到红色这些讯号，这些对流云系一到某一些地方上空，就会带来瞬间的强降雨以及闪电、强阵风的情况。哈，从昨天深夜到今天清晨。 台东还有台南以南区域被这些强的回波经过，几乎都有30-40，就每小时30-40毫米以上的降雨，甚至有些地方时雨量还达到60-70、70-80毫米。而就以这样降雨量来看，昨天到今天为止，在过去24小时，最多的雨量是出现在屏东的大汉山，有474.5毫米的降雨量。另外，台东的土板也超过350毫米的降雨量。而今天凌晨到目前为止，也看到随着台风的环流带来的强降雨，所以台东以南的区域，甚至所谓的强降雨往台南扩展。 而提醒大家，今天在台南以南以及花莲以南区域，主要就是会受到这样的云带断断续续影响。那这样的降雨，当然要等到台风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以后，才会渐渐的减缓下来。 受到天兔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，恒春半岛昨天中午过后，风雨是明显的增强。后壁湖渔港的渔船全都回到港内避风浪，垦丁沿海也拉起封锁线，海巡持续巡逻，劝离观浪游客。 渔船并排在渔港内，受天兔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屏东恒春半岛15号一早就有阵阵风雨。中午过后，随着台风接近，风雨更是逐渐增强。渔民提早防台，后壁湖渔港内的海鲜市场只剩零星游客。虽然现在不是垦丁旅游旺季，但短短1个半月内接连3个台风，这次还遇上周末假日，也让业者叫苦连天。可能会减少一半吧。 50%这样，可能就没什么人会出门，会比较扫兴啊，可是也没办法，气候问题。台风来袭影响观旅业，更让游客扫兴。垦丁南湾一带的沙滩都已拉上封锁线，但仍有外国游客跑来观浪，被海巡人员驱离。那目前的话，都只有外国游客下来这边看一下而已。那基本上我们都是用外文跟他去做联系，好，那他们的都很配合，就直接离开。 对，那如果有下去的话，我们会直接当场直接去做一个举发的动作。青台天兔下午暴风圈已触及恒春半岛，被列为土石流警戒区域的满洲分水岭部落等地，预计将撤离80户，约100多人。乡亲做好准备，下午6点预防性撤村。牛奶啊，很多。很麻烦了嘿。民众忙里忙外收拾东西，尽管觉得不方便，但为了自身安全，仍配合公所及警方撤离，以防入夜后风雨增强，导致山区发生灾情。记者陈焕宇、陈显坤屏东报道。